去很多人吃素呢，都是因为这宗教的引领。那么现在的人呢，把吃素当成一种养生，也是一种艺术。我们今天很高兴能够特别请到了这一位，那么他呢已经很久呢没有在这个江湖上面露面了。我们很高兴呢特别请到从龙卷风里面出来的志龙师傅陈志龙陈师傅。你好，哎，陈师傅，谢谢你。你好，陈师傅。哇，陈志龙师傅拥有一身顶级厨艺，曾任侨园大饭店的副主厨，现在为华侨会馆行政副主厨，曾得到中国烹饪大师金牌的殊荣。他其实呢，他不单单只是擅长做素菜，他也把自己个人的创意呢结合在我们今天的这一道菜里面，叫做什么呢？名誉长生宝。名誉长生宝，我们来看看有哪些食材要安排。名誉长生宝所需要的材料有冬瓜、素鸭、梅干菜就好了。我们要告诉大家这个是怎么提味的，它完完全全用那种传统的风味，而且是地方风味。哎，广东人其实，海香港食过，像他们自己本身吃的那种梅菜，梅菜，梅菜，他今天用的跟梅菜有稍稍不一样。我们叫菜干啊，白菜晒干的。你那是白菜，那个是有没有白？那就是那种长白山啦，或者是那种东北他们那种就是出大白菜。那因为南方呢，这个是就一般来说呢就是芥菜。那这种芥菜呢，还要把它经过加工。你再闻闻看，除了它有天然的风味之外，还有没有另外一种酸酸的？还有一种味道，这一定是要那种老太婆用那一双臭香港脚去碾过。真的吗？过去做这一种福菜要用脚去踩，是不是要用脚去踩？对，用脚去踩。哎，你这样说一说，还真的有香港脚的味道。没有啦，乱讲的啦。它是因为自然风，它是因为它的风味，它是腌泡过。哦，这种有什么好处呢？它本身有一些酵素，而且它是高纤维，它算是有 fiber。就是高纤维的，高纤维。所以我觉得对现代人来说是健康食品，你就不用再吃什么那种叫做软便剂了。啊，我有说错吗？对啊，软便剂啊，软便剂就是有的人就是会 get 赛啊，然后就是不方便，所以要比赛的时候就是要靠这个，在我身上就不会发生。对，不运动的话就要吃这个东西，它就会帮助你促进肠胃蠕动了啊。那现在就是把这个福菜啊，再把它呢就切碎，其实有点像那个梅干扣肉，其实就像有一点像那个梅干扣肉的那种做法。这个菜是不是很难洗啊？要泡，这个就是要泡，而且很多人都不知道，像这种腌制这种酸菜啊，泡啊就是要用盐水去泡。哦，要泡很久。就是说你要用一点盐，抓一点盐再去泡，它那个盐会吃盐。会比较容易洗得干净，盐比较容易释放出来，小诀窍了。它这个已经都洗过了，所以已经完全没有香港脚的味道。好，那这一道呢，它比较辛苦的地方呢，我在想，因为我刚刚没有太多时间跟陈师傅沟通，可是他可能还要再经过蒸啊。对，要蒸。哎，点鬼对吧？来，你现在告诉大家这个怎么做好不好？现在基本上这个刀工要把这个肉要把它做的跟我们说东坡肉或者是那种肉片3层肉片啊一样的口感。对，来，我们现在就请陈师傅。冬瓜先把它稍微弄过酱油，稍微炸，腌一下，稍微炸。先上色，炸成金黄色，金黄色以后再就变成跟梅干菜一起炒，炒以后再下去，变成它焖的时候，它有冬瓜会吃色，对，吃色以后再好了以后再排，还有再下来蒸，蒸的时候最主要是让梅干福菜可以入味。是。所以说呢，今天呢，他也特别准备了一些半成品了，因为这道菜的确要花费很多的时间。来，我们现在告诉大家，在蒸过了之后，在经过了至少要蒸多久时间？40分钟吧，差不多30分钟，差不多了啊。这个已经是蒸过的，这个就是蒸好以后汁要倒下来。对，倒下来。像我们常常在说，这个人的这个肚子啊，就像这个树木一样。人家说啊，100年这个树木啊，这个都是有年轮，你知道吗？这个随着日月的增长，这个它头龟就会越来。这个不是跟你不管做运动做抽脂都没有关系。对。不过如果说平常你在饮食上面来说呢，这个代谢的好，自然而然囤积的油也就比较少。对。所以我们刚刚就说，我们刚刚也能够吃到那种素的排骨，现在就是把那种素的那一种梅干扣肉都能够把它摆出来。那现在再来就是要看这个陈师傅，陈师傅现在要嘿咻，要表演一下他的嘿咻。啊，你怎么没有嘿咻一下？他现在就是直接把它扣盘啊，
哇，你看摆出来的感觉，这个就是一般我们说的麒麟了，这个就是麒麟盘了，摆出来这个叫做麒麟盘。解释一下好不好？就是呢，一片火腿，一片冬瓜，对，然后呢，就完全吃的颜色就是梅菜梅菜的颜色，它也不用再上色了，都不用了，变成只是冬瓜稍微动一下表面。那冬瓜也都已经全部入味啦，颜色都变了。所以它现在还要准备一些酱汁，这些酱汁是刚刚是从这面里面倒出来，倒出来现在煮的。是，然后再稍微加点这个芡粉，这样子去浓缩一下。不过说真的，这个从事过餐饮的人来说啊，像立阳他自己本身就很清楚。通常呢，如果说遇到了一个这个消费者，你要怎么样推荐这一道菜来表现一下？我要怎么样推荐呢？这一道叫做什么？我又忘记了。这一道叫名誉长生宝。对，名誉长生宝，当然吃了就长寿嘛。对，吃了就长寿。那吃了健康，吃了就像我这么帅。对，这很好。你应该这样讲啊。我就说，哎呀，你吃了之后啊，你就可以每天呢都可以不用get晒，就不会发脾气，然后你就会让自己感觉到很轻松。那我觉得现在的人呢，其实在日常生活当中，他要的是什么？其实啊，用钱呢买不到健康。如果能够借由吃，把你的健康来唤醒，这才是最重要的。完全没有香港脚的味道。香港脚怎么会出现？我们要带大家呢去大清，好好的去尝一下这陈师傅跟大家介绍真正好吃的养生创意素食料理。健康养生素食料理透露着浓浓的梅菜味，不过广告后陈师傅还要大显神威哦。我们今天要告诉大家，吃素有的人就是说要看你是吃，人家就是吃那种就是清净素，就是完完全吃得很干净哦。你呢？你是建议怎么样？其实我是建议不要吃全素了，就是其实我也觉得一个礼拜吃1天的素是蛮好的，因为全素你常吃其实对胃也不好。最好是你去外面吃，不要在家里吃。就是纤维质太多，对不对？对，油脂不够，油脂不够，也怕偏寒，对，是不是？对，怕手脚会发冷。是这样子的，吃的多会手脚发冷。所以说，其实吃素这个所有的食材不能够偏废，对，这个也是要靠一些智慧。好了，我觉得我已经期待这一道这个名誉养生宝已经期待很久了，这个一定要2块对着吃最好。来，这个这样感觉就很像西餐了。对啊，师傅这些名字都是你自己自己取的，就像他自己的子女一样，真的好有品味。会吗？你觉得会吗？你不觉得很土吗？养生宝。是好。那你觉得如果是取另外一个名字，这样的，这就叫做四海同心，不是很好吗？也可以啊，对。开玩笑的，我有时候爱跟这个立阳开玩笑，因为立阳其实他从香港来到台湾，他已经入境随俗了，他现在对台湾的每一个东西他都很喜欢。来，这个搭配就这样吃而且你还要可以搭配一点点，搭配一点汁，这个梅菜嘛，你看这个精髓都在这里。导播这么可爱的画面都没有带过来，怎么样？为什么我吃东西都像吃槟榔？对，好不优雅，你这应该要学我，像我这样子吃了。是的。我已经饱了，看到就饱，闻到就饱了。我都不知道我有这样功能啊！这个冬瓜可以解渴清凉。解渴清凉。其实一般来说如果说你要利尿，多吃冬瓜比较不容易得肾脏病。对。对不对？对，它也利尿，排毒嘛，排毒。减肥可不可以？基本上可以吧。对呀，就是代谢啊，代谢。所以你就比较不会水肿啦，不会水肿，不是没水肿，比较不会。多吃冬瓜比较有水准啦。其实冬瓜人家最好是连皮也不要削了。对。可是为了美观考量，把它削掉。连皮都不要削？是不是蒸到最后那个皮都化掉？不会化掉，是变成你一拿皮就掉了。跟木瓜一样。我们来看看我有水准的吃法。好。
们走的路线不一样。是的，这学不来。我是穿那种水手服的，你应该是属于那种黑市的，不太一样。水货。我们要跟所有朋友介绍一下，人家说口述心不述，接下来陈师傅就是要表现真正是口述心不述，这叫什么？芋头鱼，这是芋头鱼，你还不如就是说，这是黄金木鱼，黄金木，对，它是用芋头去做出来的。对，不过我觉得这个总是比一般市面上做的那一种半成品来的很有诚意。是，这完全他自己用手去塑出来的，这样子去捏出来的。对，然后整个芋头，这个芋头已经炸到外酥的，对，外酥里面呢，这怎么吃啊？从哪里吃？你喜欢吃鱼头还是吃鱼尾巴？吃一点滑水好不好？来一点滑水，滑水都来了。哎，你看，我小孩子就很喜欢吃尾巴。那这中间这是什么呢？中间这这是什么是肾养生，算菇类的。啊，菇类是不是？橘的吗？对，你说它本身有养生的功能，哎，养生的功能。但是这些就是一般我们说白酱嘛，对不对？什么叫白酱？白酱就是 white salt， 就是一般我们说可能是用面糊去炒出来的。对，来有上面是用酥皮，两个小时。酥皮酥皮哦，吓我一跳。哦，酥皮浓汤的酥皮，下去烤。它就是让它增加口感，对不对？那它就是把这个一般很多种的这些百菇呢，把它做成这个，做成这个，有点像浓汤的烩料，对不对？那个香味就是要靠酥皮来提味。这些菜在你们餐厅都有的，是不是？大部分都有，大部分都有。要预定。哦，没事。不过我说啊，这个国内啊，现在要慢慢的要去提倡啊，健康素食。像这些菜啊，它有一个好处，它就是都是用天然的食材，对，去把它搭配起来。而且有创意，很漂亮。这个像那个刚刚那个芋头呢，这个炸的外面很酥，很棒。我记得这个到香港吃那个饮茶，我最喜欢吃那个芋头酥，有没有？哦，有。然后有点蓬蓬的，就炸的脆脆，它里面还加橙粉，对，那个就很好吃。对，那其实也可以拿来当做是像素食，里面可以包很多像香菇啊，把它切成碎末那样。其实这种芋泥在那边都是要加成分，对不对？都是要加，都有加。